向烈显好快啦。谢谢阿公。好，谢谢爸爸。这回伊互你富贵万年。对啊，先生互恁阿母的掌声。应该的，掌声贵子。谢谢大舅舅。永结同心，百年好合。好，来，新阿公。祝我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合作愉快。亲爱的老婆，自从认识你之后，我就一直认为我自己是最幸运的那一位，才能够牵着你的手，一起一直走到这一天。我不是什么浮夸的人，可能写不出什么华丽的誓词，但我能保证接下来的人生道路上，尽一切的努力去呵护你。简单来说，我真还蛮恭维，唔过我真实在。想当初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可能还会有比较激烈的沟通发生。那时候的我自以为聪明，总以为自己是对的，但老婆永远是对的。以前念书的时候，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“我思故我在”，但现在开始，我想这句话该改成“为妻故我在”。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都在。老婆，谢谢你愿意嫁给我，我爱你。为妻故我在。亲爱的老公，在一起3年多的日子，谢谢你总陪我尝试不同的体验，制造很多属于我们第一次的回忆。我喜欢你的理性、沉稳冷静、责任心，以及不失优雅的微笑面对。我们个性上互补却又相似，许多时刻我们不需言语就能心领神会，这应该就是所谓的灵魂伴侣吧。你是我最重要的决定，一起牵手下半辈子的人。现在我成为吴太太了，我们将进入人生下一个阶段，未来我会一直支持着你，给予你所需要的力量，很幸福有你的疼爱，请继续保持哦。谢谢你，爱你哦，请继续保持哦。